哎、欸，大家好，我是 Peter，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的 Peter 每个人的 Peter 一转，我们带大家看看现在比特币的价格啊。这一周比特币已经来到了一关键点，现在虽然是礼拜五，那大家知道周末通常的这个行情呢，有可能都会大幅度的一个波动。那前两天因为 FOMC， 那鲍威尔主席加息了 0.25% 之后，那整个一个暴跌了 8%， 那昨天在这个地方低位又往上拉。拉目前为止的价格其实未超过之前的高点啊，这个其实相对是一个非常短期间短时间轴是一个相对是比较熊的一个概念啊，我们带大家来看看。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如果大家来看到四个小时图，我们可以看到目前为止四个小时图这里，我们上来这里的价格，基本上我们这个价格基本上没有比前面这个价格还高啊。前面这些暴跌下来，当天往上拉的部分价格是一个28,897，那之后再涨上来是28,780。那这个地方其实上来这个地方没有办法做出一个另外一个高点，但是呢，如果我们看现金流的部分，四个小时图，如果你看四个小时图，目前为止我们跟大家讲说，这边是一个现金流的动能的一个。算是一个背离的，那之后我们再涨上来，你看我们现在这个动能涨上来，这个地方出现一个红点，代表什么？代表四个小时图在这个地方一个很大的机会是要这个地方要向下。那向下同时是什么？向下同时是，如果我们看这个现金流的曲线呢，现金流曲线到的地方，如果照这个弧度，现金流曲线很大机会估计啊，现金流曲线在这个什么地方？现金流曲线来到这个地方，应该是在礼拜天凌晨啊。礼拜天凌晨大概4点到6点之间，我们现金流如果变负的话，大家知道，如果四个小时图现金流变负，这个地方变负，那会出现一个相对整个市场会回档比较强烈回档一个状况啊。所以看起来现金流在四个小时图这边，虽然现在看起来是一个向上涨，那我觉得很大机会是一个回档的趋势啊。那虽然现金流这个地方是会回档，但如果你看。日线图啊，我们日线图在这个地方高位的动能，日线图高位的动能在这个地方也是日线图高位动能出现红轴，那就是一个往下走。对，日线图这个地方现金流是一个负的啊。那如果来到一个小时图，一个小时图我们来看到现金流的部分，你看现金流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很明显啊，现金流从这边。这里可以看到一个现金流是从这里，如果大家画一条线从这边下来，你看这个现金流是不是有一个这样子，是由高往低走，绿色的部分其实也是由高往低走啊，一个小时图，所以现在动能跟现金流都持续向下走，这个地方我觉得大家一定要持续的关注啊，特别是如果大家现在如果有多单有利多。多单如果手头上有获利的话，我觉得这地方可以稍微部分获利了结吧。那之后如果市场的状况各方面，我们再来考虑是否再持续的进场。那你看，如果像4小时30分钟图这边其实出现相对一个向下的信号啊，所以现在这个地方其实市场上出现非常多不稳定的一个情绪啊，我觉得值得大家关注。那我们晓得，现在整个 SEC 还有美国政府似乎现在对 crypto 做出很大的一个攻击啊。那特别最近对 XRP 啊之前的官司，那到目前为止似乎有一些官司持续的一些发展。那除 XRP 之外，那我们知道 Coinbase 这两天也被 SEC 特别点名了，特别指出他们 staking 本身这个产品就是非法。那 staking 非法的同时，那我们知道。Coinbase 是美国监管，而且是最大的一家交易所。那如果连监管，最大的交易所上市公司都受到 SEC 直接的点名，那我觉得这整个 crypto 前景，目前短期间之内可能要做一个很大的一个震荡。那我们跟大家讲说，在周末之前，通常是礼拜五下午傍晚，美国开盘之前，甚至美国周五10点半开完盘，那到礼拜天。这个中间有可能都会有一个很大波幅啊，通常是礼拜六可能波幅小一点，但是礼拜五跟礼拜天
礼拜天，特别是亚洲时间的凌晨啊，等于是美国这边的下午啊，很大机会可能会有大波动，所以大家如果手上有一些不错部位的话，我觉得先获利了结之后，那我们看风险如何再考虑如何进场啊。如果大家开空单的话，我觉得也是控制好风险啊，这个地方开空单的部分，你的价格往上走之后再控制好风险。那么如果你觉得我视频带给你价值的话，那请订阅我们啊。如果你看看我们这一个时间会往上还是会往下，大家下面留言，谢谢大家 ，Cheers， 拜拜。